羊肉，我只吃莫磊羊羔肉。大家好，我是东海。应粉丝要求，要看一下七台椒汁黄面的做法。今天呢，我就现场操作一遍。这道菜呢，属于本店的特色主打菜。首先呢，是自己现下的黄面，这样的口感呢更筋道。因为黄面的储存周期呢特别短暂，这样现下出来的黄面呢吃起来更有嚼劲。经过几番加工，黄面的初加工制作完成，静置15分钟，再次加工一次，就可以上桌开吃了。然后呢是卤汁的制作，先加入5种调料，大火煮10分钟，现浇大葱在锅中翻炒爆香。翻炒爆香以后，加入15种磨成粉的调料，大火继续翻炒10秒钟左右。把炒好的调料加入提前熬制好的汤汁当中，连续的给它翻拌均匀。这个水量呢是10公斤的水量，加入咸盐5勺。加入少量老抽给汤汁上个颜色。水开以后加入水淀粉勾芡，勾芡的程度呢以汤汁浓稠为标准。勾芡完成，加入提前切好的芹菜，汤汁自然放凉，就可以装盘开吃了。浇汤汁的顺序呢也特别有讲究，首先加入2勺汤汁打底，加入1勺油泼大蒜，爆香的油泼辣子1勺，最后呢在表面浇入大量的汤汁，汤汁的量呢要完全盖过黄面，这样吃起来的口感呢才更加有味儿。炎热的夏季来上一碗爽口的椒汁黄面，那叫一个攒劲。再来上几串穆磊羊羔肉烤肉，真是绝配。